内蒙古之前，我唱歌是这样的：海浪无声，江夜幕深深。到了内蒙古之后，海浪无声，江夜幕深深，深淹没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下，当明星用方言唱歌的时候，能有多魔性。鸡尿，哎，我觉得贼好。哎。盘点实力歌手用方言唱的歌曲，第一首周深《算你狠》。最近在综艺里，周深和梁龙就合唱了歌曲《算你狠》，还顺便秀了一把贵阳话版的 rap。要说周深作为资深的语言小天才，方言唱歌那还不是手拿把掐，之前不仅翻唱过方言版的《本草纲目》，更是魔性演绎贵州话版的《天堂》，这玩意儿你不说我还以为是唱的外语歌呢。你偶像包袱掉了，剪一下。谭维维这首方言版的丑八怪怎么也唱出了一股华阴老腔的味儿。顺便问一句，这是哪儿的方言啊？有一点点上头。丑八怪，你长得好丑啊。在这个暧昧的时代，我的存在就是个意外呀。非常的棒。我都跟你说了，我们是自己人呐、我膝盖都卡秃噜皮了，手也受伤了，为什么还要这样？想不到你是这样的赵露思，虽然在电视剧里狂飙东北话，但其实人家可是正经川妹子。这首四川话版的《全是爱》确实唱得有那味儿了呀。错，是我那么多的冷漠，让你感觉到无比的失落。不过，一个女人的心，不仅仅渴望得到一个承诺，我害怕欺骗。也害怕寂寞，更害怕我的心会渐渐的凋落。爱情不是随便许诺。好了，莫。云该来，至少能感受你的悲喜，在你需要我的时候，就能陪你。老薛一向是搞事情的能手，和王二妮合唱的这首陕西话版的《演员》，堪称核能现场了。不过让薛之谦这个上海人唱陕西方言也属实有点为难，看着提词器上都是肉夹馍味的翻译。曾经那么爱我，干什么演出细节，我该变成什么样子才能演还厌倦，原来到爱放下放背后的这些那些才是考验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一定要保持一颗纯洁的心。下了一整夜的雨，早起就是好天气，又在昨晚梦见你，我们快乐游戏都是怪我的粗心，责备自己太大意，找不见你的地址，可爸爸就有去有据，陈花也告诉你多想天天在一起，你总是问到什么的问题，陈花也告诉你明白一些大道理，朋友之间最看重
是亲密，我的心放在你那里，我的心放在你那里。棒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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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有没有看过动画城啊？